中华县各界庆祝农民节，三号早起伫溪州公园表扬114位模范农民。中华县有1个人得到新农奖，3个人得到全国模范农民，成绩足优秀的。不管是吃也好，种也好啊，拢会当符合这个时代的这个潮流吼。啊，所以咱中华县不但是啊农业大县，咱只农民朋友啊技术啊吼，嘛会使是，拢讲起是真正一流的。啊，所以咱这个技术啊，不但是爱甲保存起来，哦，啊，这嘛是咱的这个啊，会使讲咱的专利哦，啊，唔好去流失，啊，咱的农业会当给咱地方永续来经营。永续啊，来发展哈、哦！青年农民加入这个联谊会，未来希望说整个26乡镇，每一个乡镇都比美产品，哦，产品的青花园，还有说其他很多地方漂亮地方，能够带动台湾未来的观光。那农业绝对是观光休闲服务的基础。正做台中2号高丽菜蔡义修得到新农奖，饲动物福祉两个张建峰。和金吉拉盆栽艺术化的萧英林，以及全台第一的秋玫瑰陈俊杰，得到模范农民奖，展现出中华农民优良农业的技术。台中二号在于平地种植，它在突破性已经超过说，本来夏季在平地没有办法种植高丽菜，那在台中二号的种植，它在夏季种植高丽菜，它来减少。比较友善环境的方式来耕种的话，那这样子带动的社会成本也会下降、啊、而且也提升了说农民的收益啊。县府注重县内农业发展，全力辅导提升中华县农民的素质，嘛积极推荐县内杰出的农民，成做其他农民的学习典范，和县内农产业永续经营。工业频道林俊明溪州采访报道，关怀电台台语配音。